墨鱼水饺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。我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。路见不平一声吼啊。白吧，突然好熟悉的感觉，熟悉的感觉有不？参见皇上。题可能不太好举。6个人嘴可吃不了硬的。没人吃了，有啊，有啊，牙口不好就挑的，膝盖也软。墨鱼去骨，墨鱼去皮，去内脏，抠他的眼睛，抠他的牙。不是，一斤就1000克，一斤就得520。吃过这么大墨鱼吗？那喂过去吧。不，没囊在里边的，我得和面。不得安，不是，没囊。突然显得我的手又白又嫩。墨鱼馅儿，猪肉馅儿，蛋清儿，葱姜水。你闻闻咸不咸？我闻不出来，你咸大强好闻吗？再拿点盐，加入韭菜。咸要咸定了，我的天，要咸定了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啊？尝尝的。这肛门包进去了吗？没有的，没肛门。我这有啊。我是感觉这个指甲盖里边有灰。哎呦，为啥了？我说你这把馅儿给浪费了，给狗这个。叫你叫你。好了，下锅。放酱油吗？不敢放了。好，加入酱油。咸盐108粒。这样的吗？我只能说螃蟹。啊？加入水饺。哎呀！你这个墨鱼水饺，再当一个，当，哎，当，大河向东流啊，大河向东流啊，味味不黑啊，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。两个有3个菜吗？中间有3个菜，非常涮菜吗？肯定得涮一个菜，那3个菜成啥了？对不对？看着。吃来了吗？来。哎呀，一儿呀，干杯！干杯！世界太啰嗦，不分对和错，像我这样的老百姓，谁会在乎我？干杯！哎呀，上锅里了，还是扔了。哎呀，
这一锅慢点吃啊，有硬币。啊，有硬币别掐了。谁吃了奖励自己一本。哇。有还是没有啊？哥哥，你说奖励100块钱呢？第一个嘛，第一个这有福利的吧？你们发一个，干杯！